创意理财尽在运通。大家好，我是许明雄，今天是1月3号，今天是我们开红盘日。啊，我们台北股市现在目前为止是期货有上涨129点哦，哇，这涨幅蛮大哦。啊，在今天早上大概就只有我们现在先开盘的，我们先开盘而已哦。日本今天还是休假哦，那韩国延迟一小时哦。那现在为止台北股市是先开盘哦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现在其实在美股的小道琼现在是上涨178点，那纳斯达克上涨0.6%，哇，这涨幅很大哦，提高涨了点，哇，这涨幅非常大哦。那现在也带动台股现在开高哦，啊，台北股市今天呢，啊，今天的行情我们待会再看哦，行情跨几下。那以目前先看一下好了，先看一下我们一些分类的指数哦，来看一下。那现在目前为止全。只有航运股吼，航运股小跌然后，啊，其他都红彤彤的吼。那现在目前为止，台北股市上涨100点，78点吼。啊，这个礼拜应该了，照理说了吼，那一些成交量吼，那会成交量会回来了吼，会回来一些了吼，因为一些外资那应该都大概都陆陆续续会回来的吼。好，那台北股市现在目前为止吼，我们可以看到了，差不多涨100点左右吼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涨跌幅这边，现在目前为止涨停板，现在刚开盘而已，涨停板不多了啊，这些涨停板哦，有东森哦，这很久没看到它涨停板哦，东森啊，那其他今天其他一些涨停板在可以看到涨幅比较大的还有一些什么，还有一些像辣椒啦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游戏啊哈，游戏啦，网龙啦哈，这些哈。这些现在目前为止吼，涨幅比较整齐一点点吼，在游戏股整齐的哈，其他的都比较散落了吼。那可以重点的地方吼，在上一周吼，我们封关前吼，哦，就是新历年封关前吼，封关前大概你可以看到吼，每一天大概就比较能够涨的，延续着在涨的东西，在涨的吼，大概就都是只有接来看一下这个台积电的供应链。台积电供应链的吼，这我所指的是比较大一的一些区块吼，比较大的一些类股然后，哎，公游戏类股的话，它算比较小一点点的吼，它所占的权值比较小然后，那台积电要在中科吼，在台中那边要设2奈米吼，那当然它所带动的吼，会带动的一些设备然后，那当然了，它主要设备还是都用的大部分都还是国外的然后。那如果20%，那到20%在用本土的话哦，就有多少？就有多少？这非常非常大的数字哈。它大概投资哦，这台积电、中科大概投资会在多少？8000到1兆，8000到1兆，哎能，哎能能行哦。两成的话，大概要大概有1600亿到2000亿哦。那是非常非常大的数字哈。好，那所以这些设备股也是都蛮有机会的啦齁，啊，到目前为止齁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齁，我们在像我们看到那台积电来看的话齁，像这个设备股我们可以看到齁，我们是怎么样来看待的，我们之前怎么看的齁，那我们现在看一下来看11月29号台积电供应链啊，这本来是有盖牌的，这是盖牌的啦齁，11月29号我们买进齁，信鸿科在 84.8， 当天就涨停板87.3哦，啊，再来，这我当天在12月29号，我特别所有其实台积电的供应链里面来看的话，当天大概12月29号大概有8到9档，那我单独就只有说到一档，我特别看好的地方就是在什么信鸿科，还打勾起来信鸿科哦，你可以去看哦，好，好，我们再来看一下信鸿科12月30号涨停板啊，这是开小高。拉到涨停板的哦，11月30号，信鸿科哦，啊，今天目前为止看了一下哦，今天现在目前为止信鸿科是还是有涨了3%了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来，目前为止信鸿科 3.4%，3.3元哦，现在目前为止在持续在上涨，
我们多少买的？来看一下，84.8，84.8。按几位扣啊？将近快要15块了，将近快15块哈，没要涨过扣啊哈。好，这是有关于像，这是台积电的供应链哈。那我先快速的扫描一下哈。那现在台北股市还有什么样的重点呢？哈，哇，其实今天重点非常非常的多了。那我们先看一下好了，先看一下现在目前为止我们的分类指数哈。那现在目前为止新矿业哈，好，这运输现在是比较弱的哈，落一趴啊，钢铁小跌哈啊。目前为止最强劲的地方就在电子类股了哈，电子类股啊，电子股啦，在美股啦，其实在上周啦，我有讲过嘿吼，那大部分都还是都交易非常的都非常清淡的哈，一个清淡一个不要紧然后。那很正常了，我已经有跟大家特别说一下哈。那运输股啊，今天现在成交值有17%，17%哦，那下跌，那目前是下跌的哈。那整体上来看，不是下跌哈。好，那成交比重刚才看过了哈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哈，这个，哎，成交，那这现在是涨幅了哈，涨幅现在目前为止哈还是这一些的哈，这块五位高票哈，其实在共哈实在是没看过哈，有些不太认识的哈，公司我也不太认识的哈。那这些股票当然在操作上的话，你涨停板的股票要特别注意的哈，还是要最高的风险哦。现在目前为止，我们先看一下台北股市，现在目前为止上涨116点哦，今晚哈114点哦，那今天成交值可能也没那么高了哈，那当然。现在目前为止才刚开盘而已。今天是今年2022年第一天的开盘哦。台北股市再创历史新高啊，很强劲哦。那操作上，现在来看的话，我们你若讲哦，今麦吼台北股市你要追，我知道你现在要追的话吼，都说实在的也很辛苦了，因为在台北现在再创历史新高。很多股票都是涨到天边去的，然后啊怎么办？当然，你也讲还要看一些产品啊、产类，然后类别、产类股，然后你唔知，不是说只有涨那些啦，唔知然后。好，我们来快速扫描一下哈，啊，现在目前为止，啊，以目前来看哈，还有一个类股哈，现在目前为止还有一点涨幅了哈，还有一点涨幅了哈。那就是这一个类股了哈，这个是这个这，来看一下8289，太易了哈，这是我介绍了哈，这是石英元件的哈，石英元件的哈，啊，当然啦，你讲这其实它 NDK 哈，它在大马的淹水哈，这个受创哈，这个大概那有人说的，那他们大概会影响到8到10个月。以目前来看的话，可能应该进度会更快一点的，应该不会那么久了，大概是会陆陆续续慢慢的开始恢复正常了。大概其实影响全球的石英元件的话也不多了啊，只1%多而已，没追啊，其实不多了哈。好，那这是石英元件哦，石英元件，那目前为止哈，那我所跟你介绍哈，石英元件哦，当然就是这支啦，太易哦啊，这个也是在注意哈，这当然这档股票你也要注意一下哈，这个哦西华啊继续在压缩哈，那再继续在压缩哈啊，这买在注意哈。好啊，台北股市现在目前为止哈涨100多点，那注意啊哈，看到所在哈，你也在看多一支股票，台积电涨7块钱，7块啊，台北股市现在目前为止涨108点啊，这超过一半都是台积电涨的，台积电涨7块钱，大概占全值啊。吼，那台北股市的指数它60点了，然后啊，所以讲台北股市现在今天所分配到的，那其实分配到涨幅的地方吼，那不是很大吼，拢没追啊，然后其实台积电的可以超过一半一样，然后好，那这是台积电吼，那操作上来看的话，现在目前为止，你可以看到，那当然，你也讲买台积电的，是不？像在半导体来说的话，吼，晶圆代工，我所操作，大家都应该就想都知道了，哈，我是买联电的，现在平盘了，
现在涨一角还是平盘啊，你看看它的位置齁，在这里齁，啊我们所操作的点位是在10月14号齁，10月14号这个57块1买的啦齁，57块1买的，那涨幅这一段齁，那它如果没有再办法再往上推升的话，我们要换股操作。你不要再吹了，不要再吹了齁，我们准备要换股来操作了齁。啊，这是联电啊，涨幅也有一段的哈，涨幅一段哦。啊，我再来看一下，快速看一下哈，现在目前为止，手边这样来看的话比较快哈。好，那现在好，先看一下好了，现在涨跌幅哈，那边可能比较快速一点的哈，较紧的哈。来，现在可以看到哈，那这个哦，霹雳哈还在上涨哈，那这个是NFT 啊哦。好，那还有像还有这网龙啦、传奇啦吼，这几股辣椒啦吼，还有九豪哦，被动元件吼，被动元件最近也有在涨吼，被动元件，那被动元件我们怎么来看它的哦？来，安拉看来吼，问被动元件，来，我们看一下吼，来这档股票，我看一下吼，来这档10月30号。好，这当然了，这是盖牌盖起来的啦，吼，这个盖起来的吼，来，这档股票，这是来看一下吼，嘉邦，不好意思哈，嘉邦6284嘉邦，啊，目前为止的嘉邦虽然涨不多了，现在上目前为止吼还小涨的吼，小涨大概1%多可以用，我们看一下吼，先看一下来，284来。嘉邦，好，它也是被动元件哈，被动元件哈，嘉邦哈，好，那我们再看一下，我看一下，现在目前为止太阳能有点点涨幅哈，一点嘛了哈，有一点涨哈，啊，现在目前为止哈，台北股市其实目前为止哈，这起一百点哈，这高几点，其实90点来说的话哈，这大部分拢是台积电的哈，所以基本目前为止哈。其实台北股市所分到其他的类股在上涨哦，其实都不是很多了哈。好，现在开始有点比较大的变化哦，运输下跌2.2%，下跌2.2%，钢铁0.3%哦，小跌哦，这哦啊，现在目前为止电子股还是一样哦，起啊这嘛，现在电子股哦，来看一下分类指数，现在运输21%，但是是下跌哦，它这么 low 了哈，现在是下跌哈。好，那台北股市现在目前为止哈，今嘛给你成交值哈，现在目前大概预估量哦，现在预估量其实还不准的哈，哎，差不多大概会比较准的地方是在差不多9.30左右了，9.30左右来看会比较准，现在看会有比较落差较大一点嘛哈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今嘛是预估量大概3300亿的哈，啊，这是。还未准呢吼，还未准呢吼，还不准然后阿哥，起码去122点吼，啊起码我整尾气起码来到18350吼。好，现在台北股市持续往上推升，那要操作的哪一些类股？我其实我在封关前呢，我们就已经做一些吼，来，2020年吼，你要留意的这些产业，爱注意吼，爱注意一寡吼。矽晶圆相关的矽晶圆哦，包含到第三代半导体的阿够矽晶圆的吼，阿够节能啊，节能储能哦，这好石英振荡器，台积电供应链啊，这挂股票哦，爱特别注意吼啊。现在台北股市还持续往上推升，那贡献的最多的还是台积电涨9块钱，台积电涨9块钱哦，当然是比较大吼。好，我们。现在目前为止是已经9:14了哈，先休息一下，我们待会再看一下盘面上有什么重点，我们再跟大家来报告。先休息一下。陈通投顾三大保证：第一保证正派经营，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主力作手勾结坑杀散户；
第二保证，诚信为本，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。第三保证，带进一定带出，精选持股，持股集中，保证带进一定带出。晨通投顾拥有股票、期货双证照，带您领先洞悉市场，稳健获利，无往不利。晨通投顾值得托付。02-2752-5868，02-2752-5868。晨通投顾三大保证。第一保证，正派经营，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主力坐手勾结坑杀散户。第二保证，诚信为本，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。第三保证，带进一定带出，精选持股，持股集中，保证带进一定带出。晨通投顾拥有股票、期货双证照，带您领先洞悉市场，稳健获利，无往不利。晨通投顾值得托付。02-2752-5868，02-2752-5868。生生不息，欢迎回到现场。刚才快速的扫描一下，现在目前为止，那期货是上涨156点，蛮强劲的。那可以看到现在目前为止，还是台积电那边是涨幅蛮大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台积电，现在主要台积电10块钱，10块钱占台股大概上涨85点，85点嘛，其实台北股市现在涨130点吼，130点吼啊，其实分到其他类股来说，都剩差不多40点嘛，你吼，是在吼，大概45点左右，那大概都全部都是大部分都是台积电在涨吼。好，那这台积电目前为止吼，那当然啦，那外资在我们农历封关前吼，现在目前为止吼，其实去年度卖台积电外资是蛮用力的，卖的非常非常多吼。那在封关前才开始在回补吼。其实他们去年度吼台积电是卖蛮多的吼，卖差不多啊，我还没统计完吼，大概差不多是大概台币的话大概3000亿左右吼，卖超是最大笔吼，卖台积电的吼。好，那当然了，他们已经大赚，他们大赚吼。好，来我们看一下，那现在目前为止吼，小道琼是上涨180点，哇，涨幅非常大吼。啊，小纳斯达克是上涨，电子盘吼上涨102点，差不多0.6%吼，然后涨幅非常大吼。都好，那我们台北股市现在目前为止吼，那还是比较弱的地方吼，最弱的地方是在运输股吼，这是运输吼啊，运输。那又以什么呢？来看一下，应该是还是以来目前为止来说的最弱哈，都阳明、万海、长荣哦，这三档哦，现在目前为止哦，跌幅都大概只有3%至4%左右哦，3%至7%左右哦，跌幅比较重哦。好，那当然了，他们在去年来说的话哦，他们这些航运股来说的话，他们的营收盈余非常非常惊人，你也在看我讲哦。长荣海运40个月的年终哦，哇，真的是他们是在大赚哦啊，这是去年度哦。那今年来说的话，那大概也是他们以目前来看的话，那些报价来说的话还持续在上涨，阿哥的 key 哦还在上涨。那他们起码保证不进哦，那价格了哈，那价格我认为了，那如果有拉回的话哈，你要找买点哦，有拉回要找买点哦。好，那这是有关于像这三柜的啊，你其他的散装来说的话，散装今天也是大部分也都是小跌的哈，散装比较小跌的哈，比较小跌哈。好，这是运输股哈啊，那钢铁哦，说过钢铁的话哈，你就小小买就好了，因为目前为止哦，钢铁可以看到目前为止哦来看的话，他们的类股指数哦，现在目前为止还是。
现在吼还是落后大盘很多了吼。你可以看到我们，但基本上的大盘吼的位置吼，跟它是落后很多了吼。我们看一下我们大盘的位置，是创历史新高。阿姨嘞，你家位置在这里，航运股呢？航运股是有跟上来啊，今天比较大一点的跌幅哈，今天有看多少几点跌幅哈。好，那这是航运股哈。那风现在目前为止哈，可以看到台面上呢，还是主要还是在涨了一些台积电的股票，然后还有像这样有哇，现在上涨是147点嘛哈，147点哈，今晚无整气哈。啊，主要公仔的台积电。72块，那大概上涨100点啦、啊。哦，好，这是台北股市目前为止啊。那一些它的一些供应链，它的供应链来说的话，还是要特别注意一下，因为挂股票用记者啊，你唔当不要随便乱追了，吼。你再看讲像这档股票，吼，你再看这是上涨的，哦，这几乎可以看像直升机一样，哦，像直升机一样啊。信鸿哥，还有什么3583。星云吼，星云啊也一样，都大涨吼啊，这挂股票也不用再追了，我买来供，你不用再追了吼啊，这挂供应链吼，那再接下来有拉回的话，你再来考虑，然后啊，这是有关于台积电的一些供应链，因为台积电供应链吼是在公司嘛也不少了吼，但是这些股票都已经其实都就追动听就追了，然后有多很多都涨蛮多的，然后那追的时候吼，再买的时候吼，还是要注意一些风险哦。那目前为止，我现在我这些观察的这些，快速的看一下哇！现在目前为止，很多很多都已经有翻红，都翻黑了，不是翻红拍谁吼，都翻黑吼。那台北股市现在上涨138点，啊，启动台大部分都台积电的吼啊，操作还是一样。那可能今天呢，我来讲啊，用 Getin 哦成交值来说的话吼，那可能那些外资吼，那可能会陆陆续续回来。会陆陆续续回来吼，尾工做没有到说，不会说今天马上成交值马上暴冲哦，到超过3500左右，不会了，大概也是在概差不多是2000，我这么预估看一下，大概是在3000亿左右吼，今天大概3000亿左右吼，比我们封关前哦，这个从大概在从我们那圣诞节到我们封关前这段期间的戏，那几天然后。大概都只有2500亿左右吼，好，台北股市现在目前为止吼，其实盘面上现在目前为止吼，那我啊还没有什么指标股了，就某些无啦，封关前的话，指标股就是一些台积电供应链吼，吼一挂的吼，啊个一挂涨的一些像游戏股吼这些，那目前为止来看的话吼，现在目前为止看来讲吼，好像比较没有了吼，像可以看到像有。像高速传输啦、元宇宙啦、吼啊、低轨道卫星吼，即个即方面的吼，这个这些吼，你都要还是要特别注意吼，即个要特别注意哦吼。那这是接下来的话吼，还是会有比较大的行情的吼。还有 CES 展吼，在1月5号到1月8号，但是有即个吼，即个吼可能大部分的一些厂商哦，大部分都是会用线上哦，线上的，因为现在目前为止哦，这个 Omicron 哦影响还是蛮大的，还有 Delta 哦这两个病毒株哦影响蛮大的哦，让全球现在目前为止哦，那可能就 CES 展呐，还是持续的用线上的，线上其实也不错啦，不差啦，起码不忘没有什么差啦哦，那用线上也是可以的哦，让我们可以多聊多看一下，然后。那也是要，还是一些防疫要做好，是比较重要的哈，还是比较重要哈。好，那台北股市现在目前为止哈，马西亚哥还是有涨了144点哦，基奇巴西亚西点哦。来看一下，目前分类上来看的话哈，还是电子类股啊，这都基台积电的哈，涨台积电的哈。好，那运输股下跌最重2.48%哦，下跌最重哦。那成交比重。目前吼，即马运输19%，吼好，那还是主要的，还是台积电的吼啊。那你手也无，其实给你的股票吼，其实看起来的吼，可能跟你都比较没有太大关系。然后我网上扫描一下吼，很多档股票都是有拉回，而且都是在去年度来说的话都是非常火红吼，都是非常火红的哦吼。
好，那台积电涨13块，涨幅非常大哈。那我快速看一下哈。好，那现在目前为止哈，那还是有比较在上涨的地方，还是在一些半导体的一些设备的哈，半导体的设备然后啊，结果啊，哎，卖了卖过6块了哈，我就投资朋友一直来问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那是涨上来的啊，怎么办？就不要追了，就先不要追了然后，还有像3583哦，这先不要追了哈，先不要追了，已经涨幅一段了。不要再追了哈，我都讲蒙不了了哈，不要再追了哈。好，那最主要操作哈，还是要掌握产业先机，掌握产业先机的低档买进，你才能够真正赚到大钱啊！今年第一天开始哈，那也祝你哦今年投资顺利哦，今年投资顺利。那我们今天先到这里，那也祝你投资顺利，我们明天见喽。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保证正派经营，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主力作手勾结坑杀散户。第二保证，诚信为本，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。第三保证，带进一定带出，精选持股，持股集中，保证带进一定带出。陈通投顾拥有股票期货双证照，带您领先洞悉市场，稳健获利，无往不利。陈通投顾值得托付。02-2752-5868，2752-5868。陈通投顾三大保证。第一保证，正派经营，绝不和公司派大股东主力作手勾结坑杀散户。第二保证，诚信为本，以绩效诚信为公司营运主轴。第三保证，带进一定带出，精选持股，持股集中，保证带进一定带出。陈通投顾拥有股票期货双证照，带您领先洞悉市场，稳健获利，无往不利。陈通投顾值得托付。